你会说客家话吗？你听过客家话吗？你们那儿的客家话又是什么样子的？有不少朋友都对我视频里经常出现的客家话口音很感兴趣，那这一次我特意找了一位会说客家话的亲人，去他从小长大的深山老屋，让他用客家话讲述了一下自己记忆里的生活。我1963年六月出生，所以是真正离开是到是白色参加工作。一个地方的名字是按照公的我公就会对国家有贡献，对就会盖好林沙，绑好乡邻，也是实际上也是一种自信吧。给我也了解啊，整个万载的卡其人是分福建卡其和广东卡其，我的祖上是才从福建过来，明朝啊，那个时候吧，具体不太清楚嘛，也查不搬过来的原因呢，一个是可能海边本身比较苦，为了求生存就请到一个地方，第二个是有可能多战乱，一个地方比较偏僻，战争比较少，一栋老屋还有我的老公太手里做的，老公太是我的普通话话的稿子，第一次做到现在应该有近200年吧。那方的建筑结构啊，就是永进有点天心，还有那个天江，等于就那个上下两栋，它那里连起来的。主体一边是就是七山六干，该两的用的王头，用的王头有王梁现在已经整栋旧房子就全部忙在处理。从市场案子是，其实感觉的生活比较苦，吃饭都。因为粮食你知道吧，像番薯丝顶多啊给除夕或者初一给前两天就是泡米饭，然后从初二开始就会是丰收吃饭，或者呢是饭吃两餐的情况下也有油吧，就是靠捡点子茶子，路是当时就只有小路，包括说小时候去读书，整个其实吃现亏的一公里多子吧，他那走起来不太好走，我走半点钟头以上，一直真正通天呐，都是2000年之后，以前都就爱靠点煤油灯呐，或者是点竹篾子照明呐，到底要不去的就看起来是山比较多，他那山上的树木都不太，资源呢那很丰富，以前这个树木呢也很少卖到钱的。比较典型的，比如说，一个是“爱”，就是我；“你”就是你；“他”就是己。白天就一般喊周边，周边就用着你。比如说，小眼睛啊，正中午啊，喊周边，吃饭呀、啊，还是周饭。中饭还是中饭，那就正中午。另外，另外相对亚部周边就是你的，还有一些这个用品呐、啊，比如说，晒东西的盘子，我的喊簸箕，捞饭的你喊烧鸡，有蛮多，比如说蜻蜓，我的喊蜻蜓啊，记下子哈，蜻蜓喊猫咪。是反正你听懂的，今天就啊中部，明天就啊明部，后年就啊后年部，可是卡其上个比较典型的，跟万载本地话不太相同的，对对对，有很多相同的，有相互影响会，有很多相同的，它那有土特的。接女方的送亲的亲戚啊，接待上亲呐、啊，我到分几铺去迎接。下午还有爸爸养米，跟孙子就上亲在这个等。然后呢，家族里面的长辈去那种房子，还压压子很强，他就边过来。然后我靠近边去的那些一帮人，接到山呐、啊，再迎到天下去，迎到天下去还打坐嘞。所以他做的呀，就会总容上亲就总坐到右边去，等干的就紧抢就到左边去坐，因为左边为太，就你得直接坐到左边去。现在有蛮多年轻人，这肯定你等也蛮快过，
很大做的，就是那个1000、1000、1300，最后落座，上清喊的坐到左边，左边排长的有上清坐个凳子，然后陪给，衙门给本处啊、处人呐、啊，就陪给人呢，就坐到右边，有个别给喊的为有干副菜，比较少的，现在是都在酒店里做，然后。以前是央求送情的上情都要到南方开始不能眼睛了而处一样张说热情了都亏变态能够完全听得懂那些蒋光山接触给蒋山给卡青人还有湖南给卡青人几里也还都是还从福建过去的口音毛毛给满太给亏变大家看我以前的视频以民间手工艺记录居多但我之前也说过重启之后的秘器选题范围其实会更加泛化一些可能是民间手工艺可能是地方民俗也可能是非常纪实的普通人的生活回望过去是为了记录传统加强我们的群体身份认同感正是现在则能让我们更好地理解当下在快速变化的环境里找到自己内心的那份确定我想要记录微小因为历史并不诠释也不应该诠释宏大叙事更多的其实是普通人的柴米油盐。